香港民众争取真普选、和平战争的运动持续在进行当中，香港三大影帝也高度关心，张家辉、刘德华以及周润发都透过官网文章或者是媒体的采访，直接表达声援学生的立场。他们的诉求很清楚啦，咁你成日叫你个方案叫人代选，点解倒翻转头你唔可以接纳一个方案你代住先啫？力挺战中学生港星周润发斥责港政府暴力，更直言警方错了。警方我觉得佢即系第一日已经系错咗啦。学生好理智嘅，亦都好聪明，佢哋都系一个和平抗争。你冇需要即系警方用到咁暴力嘅催泪弹啊！真想不到香港的夜景原来这么美，这么美的东西一下子就没有了，真不甘心。相当爱香港的影星周润发常常被捕捉到搭乘香港地铁的照片，民众要求合照也来者不拒，相当亲民。这次看到香港战中运动，发哥大赞：见到啲市民啦、啲学生啦，佢哋咁样即系去争取个诉求，系勇敢啦、感动啦。我真系好希望、好希望、好希望所有香港市民选出一位新嘅特首接班人。在电影客串特首一角，刘德华也被粉丝昵称为民间特首。他在官网发表文章写道，香港人都爱香港，争取诉求要关心自己，顾及大众，不要催泪瓦斯，不要武力，不要谩骂，愿香港平安。就是因为这件事呢，我当然不可以置身事外，即是我觉得我作为一个纯种的香港仔，那今天这件事看着件事的经过发展，会有一种很莫名的，很难形容那种莫名的悲哀。一身黑衣出席活动表达立场，香港三位影帝纷纷发声力挺战中运动，也希望政府积极面对回应学生诉求。新唐人亚太电视综合报道。